又没有一个法可以差别。这样的教法，这样的生命状态，我们这一生了解了，如果你去感受，去觉受到这种法的内容，你就是想退都退不下来了。你退到哪里去啊？你的习气毛病来了，你就看习气毛，如果诸位有这个习气重的，比如说你贪财习气重的，你明天你就把钱拿出来看看，你贪一次你就觉照一次，这个贪是圆满的，这个过程跟佛一样没有区别。当你这个感觉到了以后，下一次啊，你对有钱没有钱就感觉就一样了。你如果很贪这个色，这个色不是贪女色哦，就是说贪图自己漂亮，每天要打扮得很漂亮，那你明天在打扮的时候你再看看，打扮和不打扮完全一样的感觉有了，以后你打扮不打扮就一样了，然后你还随顺，有打扮的条件就打扮，没有打扮的条件也不难过。哎，他就能够把你本来是必须执着必须这样的这种心啊，就化解掉了。所以圆教啊，你真正能够大开圆解的人，真是一切法当中都能够圆满。当然如果能够修净土，净土是圆满的，能够以这个心去参禅，参禅也是圆满的。好，希望大家能够以圆教的心圆证菩提。阿弥陀佛。下面呢还留十几分钟，特意留出来让大家提问一下，因为讲了三天都我一个人讲，那么讲了这么多也是拉拉杂杂的，耽误大家时间实在不好意思。那么接下来呢就是你们再提十分钟的问题，修行上的你自己还觉得必要的，跟修行无关的嘛那就再说了，好不好？有没有问题啊？再感受一下这种圆满，身心世界都处在很圆满的状态感觉当中，然后在这种感觉当中你找差别，找自己的问题。有没有问题？其实啊，如果你心里感觉到人我们大家都是佛都是平等的时候，这种感觉是什么感觉呢？你现在如果就感觉一下那个往生西方的感觉，才是真正这样的感觉。在极乐世界都是诸上上人聚会一处，你感觉到别的人跟佛一样，我也跟佛一样，你看都是诸上上人，我们大家个个都是诸上上人，这感觉很不错啊，是不是？啊，如果没有问题呢，我再就这个净土的修行啊做一点点补充。其实净土的这个信愿行呢，这三资粮呢如鼎三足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到位。什么叫到位啊？就是你这个行一定要让自己一心念佛，去感受念佛，一心念佛的这个感觉。你不能去在念佛的时候去感觉打妄想，甚至不能在念佛的时候去感觉我讲了什么话，我讲过的最好你全部忘记掉，再想起来其实就是法尘，就是分别，全部忘记掉，全部身心投入在一句佛号上。这个念佛啊，我们没有去感觉的时候，你总觉得哎呀师父啊，我念佛妄想很多怎么办呢？是不是有这个问题啊？有没有？那你刚才怎么不问呢？那这么多人说有的人都不问，你看妄想多是我们一个极大的误会，我们把自己的妄想啊感觉的太多了，你都去感觉你有妄想，你就没有去感觉你没有妄想的那个状态。其实我们一天当中没有妄想的状态念佛其实挺多的，
那我前天说过五个字对吧？念佛五字真言就是不妄想念佛，就是不妄想念佛。那前提就是让自己把一切妄想停下来了，然后这个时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你去在这样念的时候，你就感觉你的心，去感受你的心。这个感觉是什么感觉呢？就是他为什么念佛是最重要的，在原教当中是最高的境界。因为你这样子去没有妄想的心这么一念，平常我们凡夫的习惯就像洪流一样，它的创始啊就是是非人我对比颠倒，就是这样的一个习惯。当你一不妄想的心这么一念，你的整个生命的全部内容就变成佛的内容了。我上次说过了，念佛心是佛，万念是凡夫。那个观经里面那句话深有意味，诸位这个研究班的同学啊，最好好好去研究一下。四心即是三十二相八十随行好，说诸佛如来是法界身嘛，入一切众生心想中，所以是故汝等心想佛时，就你心念佛的时候，四心即是三十二相八十，这四心即是，问题在这里，即是就是，而不是说现在不是，等一下是，也不是说在这里不是，到极乐世界去是，就是你心里想佛的时候，你心就是，就是什么？就是三十二相。那你怎么没看到啊？既然是三十二相，你能看到啊？你在不妄想念佛的时候有没有看到？好像没看到，是不是？所以最好呢，诸位把三十二相拿过来对比一下，研究三十二相它具备的是什么功德？你在一念心。不妄想念佛的时候有没有具备三十二相的功德？完全有。三十二相从脚下的千佛轮相到头顶的无尽顶相肉髻，对吧？无尽顶相是放光明的最高的。千佛轮相是什么意思？那个轮就是转法轮，佛转法轮。那么脚下千佛轮相就是代表佛陀所走的每一步都在转法轮，都在度无边众生。我们一天到晚做了多少事情，人生的足迹回忆起来全部只是一些模糊的幻影，对吧？甚至走过来一路下来想想，人生是一种痛苦的经历，你的脚印全部是乱七八糟坎坷不平的。那你的生命能不能像佛一样呢？佛每走一步都是无边的法轮，这左下有千佛轮呢，千是代表多。那么当你心安下来以后，不妄想的心念这句佛南无阿弥陀佛，以这个心走路，天台慧师大师有说，心不妄想与般若相应，举走下足皆能度无边众生。那什么道理呢？我们有自性众生，妄想就是自性众生，妄想有生有灭，你不妄想的心念佛，你心里面没有众生，那么这个时候你的心的自性众生度掉了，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就我们觉得讲经说法让别人信仰，有很多人得受用，觉得是在度众生，实际不然。人道众生还有鬼道众生，其他道众生很多。那么其他道众生特别是神道和天道，他还有神通，那么他看到你不妄想在那里念佛，他觉得很奇怪。为什么奇怪呢？平常看这个人呢、啊，或者是善或者是恶，恶的就是三恶道，善的是三善道，就是六道里面他看得很清楚，三界以外的他看不到，天道的众生他看不到。那么他看到这个人在念佛，他的心既不是善的也不是恶的，哎，他觉得奇怪，这个人你看看他怎么也不是善也不是恶，可是人又在这里走路，每一步走过去他就知道，哦，原来有一个出三界的东西，他对他产生无比的恭敬，要向他皈依顶礼。所以你以这个心念佛，身边的护法神啊，一切无形的众生，不要说来捣乱你了，所有的鬼道众生 跟你膜拜都来不及，怎么可能会着魔呢？所以念佛是无上的妙药啊。这个时候那些无形的众生就被你渡起来了，他就对你产生信仰了。所以左下的千佛轮相在一念心具足跟佛相应的时候，他圆满具足。
所以这个心它就是千佛轮相。那么眉间白毫、胸中万字，这些很多都不用讲了。顶上的无见顶相是什么？有见顶是有相的。你一不妄想的心念佛，你看你的心有相吗？诸位现在就可以念一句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你的心到底是善的是恶的？是什么样子的？什么样子都没有。但是你说什么样子都没有，你是不是很清楚呢？很清楚，很清楚的，这个是光明。什么样子都没有的，就是最高的无见顶相，放光明的无见顶相。你看心跟佛相应，它具足最这三十二相这两种相的功德是最有代表性的，其他的三十相一样具足。你以这种心去说法，就是如来的四十牙齿，四十个牙齿结百其片，是不妄语导致的。你的心都没有善没有恶，就是一句阿弥陀佛相应，你怎么可能打妄语呢？是不是啊？你佛的四十个牙齿极品的相也具足了，还有他的手镯曼相。我们的手，你看手掌手指头一个个是连开的，他的手指像我们说鹅的鹅丸爪一样的，中间都是有连着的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他干活的时候抓东西的时候不会漏，不会漏啊。我们一捧水，水都漏干了，他一捧呢就捧得牢牢的，因为他手中间有连着那个曼相，就像薄薄的纱一样。什么意思呢？就他所做的任何一件事情都不会落在有漏上。我们大家做事情丢三落四，念佛都在那里烦恼，都是有漏的心，你不具备三十二相。当你心跟佛相应了，没有任何烦恼妄想，你用心去感受它的时候，你说你漏有烦恼没有？你有没有漏啊？你去吃饭的时候，你一定会把饭吃得最好，而且能把饭的营养都吸收了，因为你没有挑三剔四，没有怨这个饭好吃不好吃。你去扫地的时候，一定是因为没有妄想，会把地扫得非常干净，所以所做的任何一个事情都不会有漏，不会有烦恼。与众生相处交往，以不妄想的心去交往，绝对不会让众生生烦恼。这就是手镯无漏的手镯曼相。这个功德在一念佛里面完全具足，所以我们学习观经，有时候把这些最关键的地方溜过去了，然后以为佛的三十二相高不可攀，其实呢就在我们一念心当中具足了。这个道理只有圆教的基础，你大开圆解了，你才发现，哎呀，一念弥陀皆是一念佛，念念弥陀就是念念佛。你这个时候不去感受佛的世界，你去感受凡夫痛苦的世界干什么呢？诸位，何去何从，你自己选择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